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一星老师。今天呢，继续我们六爻占卜从入门到精通案例讲解的第89个案例。那么第89、90、91这3个案例呢，都是关于疾病相关的案例。那么这3个案例呢，也非常巧合，都是出现了世爻虚空这样一个关于疾病站稳的一个点。进病虚空，逢冲忌遇。我们这3个卦呢，主要说明这个关于占病的这样一个信息。那么这个呢，也是我们学员测疾病的一个卦。学员呢为了学卦也是非常的怎么样认真，也实事求是，拿这个卦呢去验证，拿自己的病这个药去验证去卦。那么这个卦呢，它是买完药之后测了一个问念。买来的这个药能否治好我的咳嗽？就是又买了药，对吧？能不能治好自己的病？什么病呢？咳嗽。好了，我们看卦，对吧？那么像这种卦怎样去取用谁呢？按照一般情况下来讲，对吧？占病的或者说占药的，对吧？我们都取子孙爻代表一爻，代表药。而这个卦中呢，子孙是藏父的，对吧？藏父在应爻的父母未头之下，对吧？整个卦面当中呢，没有子孙爻。那么呢，我们再按照其他的特征，应爻是不是特指的一个性质呢？因为我们在之前都讲过，应爻如果说有特指的事情、特指的占问的时候，应爻是一个特殊的爻，就是特指。那么呢，他问念是什么？买来的这个药能否治好我的咳嗽？实际上呢，这个买来的药指的就是应爻，指的就是应爻。无论应爻的六亲是子孙、是官鬼，还是妻财，还是兄弟，它就代表买来的这个药的这个特征，并不是说在这个卦中应爻是生世爻的，它是代表药，不是这样的。按照我们通用的来讲，记住子孙爻代表一爻，所以这个卦呢是特指我们不管应爻是什么六亲，都是代表这个药。那么再通过进一步的确认，对吧？藏爻确认法，那么父母未头藏着这个子孙子水，这时候呢，也就说明未头就代表了子孙子水，代表这个药这个元素。这样呢，我们更加确定，这个父母未头呢，就是代表它特指的这个药。但是如果说再反过来，父母子水旁边父母未头藏的不是子水，他假设藏的是个申金呢，藏的是兄弟申金呢，它也是代表这个药代表这个药，就是未头，就是特指的这个药。只不过呢，它巧合的是它藏了子水，更加说明了它带这个药这个身份，带这个药这个身份。好，那么这个未头呢是来生世爻的，但是我们看一下，这个未头有生世爻之名，对吧？没有生世爻之时，什么意思呢？它虽然说是未头生酉金，但是它没有发动，没有发动的话，就说明这个药呢，不能说没有效果，只能说吃了没什么大的作用。为什么没有大的作用呢？如果说没有世爻发动的情况下，那么这个药是有用的。但是恰恰呢有世爻发动，世爻发动呢变出了个戌土回头生，那么这个戌土和未土呢正好形成个对比，所以说呢就证明了你新买的这个药虽然说有用但是呢起不了治疗的作用，对你有好的作用，对吧？但是呢并不是真正治病的药。真正治病的药呢是什么呢？是世爻发动变出了这个戌土，而这个戌土呢临着日见，对吧？临着日见，然后呢世爻呢临着月见，那么世爻临着月见变出日见回头生，这我们叫日月往来，这就代表过去现在一直用的一个药。那么这个未头呢显然不是过去现在一直用的这个药了，
那么经过我们对比分析呢，实际上这个虚头很简单，就是什么呢？他过去吃的那个药是对他的疾病康复是有利的，而新买的这个胃头的这个药呢，对疾病呢是无效的。所以说呢，这个卦就通过了这样一个势爻发动变出的虚头和应爻的胃头形成的对比，来确定新买这个药没有效。好了，那么呢有个问题，势爻是不是旺相的，对吧？是不是特殊的旺相？临着月见的日见相生，发动呢有动化回头生，说这个势爻算不算过旺呢？我们呢从这个卦上来讲，它不叫过旺，只是旺相。因为势爻呢它还是个虚空的状态，这就应了占病的另外一个点，对吧？另外一个点，什么点呢？占病势爻虚空的情况下，或者测别人病用神虚空的情况下，逢空逢冲逢直即愈，说它就是个近病刚刚发生的病呢，它是逢空，反而是个好事。出空冲空，它就怎么样啊？它病就好了，说是就是不用去吃药。那么呢，这个酉金对吧？虚空，那么在卯日的时候，对吧？卯酉相冲，它就是一个好的一个应气点，好的一个应气点。那么呢，到辰日，对吧？辰日呢，辰酉相合，虽然说还是虚空的状态，它就又会好一点。那么真正到了什么呢？到了酉日，对吧？到了酉日，它临直的时候，出空的时候，它就彻底好了。所以说呢，这个卦呢，不仅显示了你买的这个药，胃头这个药无效，对吧？无效，还指出了你要想治疗，对吧？买你之前吃的那个虚头的药，对你的病，治病是有好处的。那么第三点呢，也告诉你势爻旺相，你就是不吃药，对吧？之前的药也不吃了，停住不吃了，无非它好了慢一点，但是呢，到什么时候呢？到酉日的时候，他病就彻底就好了。最快的话卯日辰日，最迟的话到酉日，这个病就好了。所以说呢，不用去吃药。但是呢，这个药呢他已经买过了，对吧？卦要发到群里边，那么我就按照这个方向给解答的。但是呢，我就说我们呢这个学员呢，就是这个精神学卦的精神呢是刻苦的，对吧？他是13号戌日买的药，那么呢到9月20号，到9月20号的话应该是个4日2月20号的话应该是个4日，那么就来反馈了，反馈一下，对吧？先买的药服用了3天，怎么样啊？一点效果都没有，还有副作用，后换药了，卯日有改善，那么呢，卯日有改善，到什么日呢？到今日，对吧？基本痊愈。今日呢就是4日，基本痊愈。这个是什么样呢？他为啥不到酉日呢？因为他后来又换药了，又换其他的药干预了，所以说呢，怎么样呢？他这个湿气、硬气都会变。所以说卦象并不是一成不变的，吉凶也不是一成不变的。在你这个测卦之后，你又对原来的计划做出了调整，它结果是变的。实际上呢，那么当时我给他解这个卦，就告诉他怎么样啊？不药而愈，等到酉日病就好了。那么呢，他当时买的药无效，吃了3天，对吧？也应验了。然后呢，后来呢又换药了，又换药之后，卯日改善，4日基本痊愈。那么呢，他就把这个结果发到群里边了。我们呢又经过了一些探讨，然后呢，他又测了一个卦，因为我当时告诉他的是什么呢？根据进病势爻虚空，出空即愈这样一个知识点，去给他断的。那么呢，说不用吃药，他呢，说是药好了。那么我就告诉他，这种卦呢，既然出来了势爻虚空发动，出空的时候、冲空的时候都是硬气。他说不相信我说的，虽然没有大事，
大汉是呢觉得是药起了作用，所以他就又起了一个卦。问念是什么呢？就是说，如果说老师说的不吃药的话，那么有日自己的咳嗽会是什么样？这是他后来总结的卦题。实际上他的卦题是什么呢？是不相信我说的，怀疑对吧？我说的是不对的，或者说呢，怀疑我说的他后来吃的这个药是没必要吃的，没必要吃的，是这样一个怀疑。那么呢，我们只看这个卦怀疑忧患卦呢，特征也非常明显，对吧？应爻是个子孙爻，是个子孙爻。那么世爻呢，对吧？旁边又藏着个鬼爻，那么世爻藏着鬼爻呢，代表怀疑。唯一的动爻发动，变出一个鬼爻回头生。所以说这个呢，就是典型的怀疑的特征。他怀疑什么呢？怀疑我说的他吃的这个药没效，然后呢，他的病好得快呢，是因为什么呢？是因为他后来又换药，又换的这个药是有效的，并不是说他如果说不吃药的话，有日他的咳嗽会不会好？因为他在这讲的是不咋相信就是不太相信我说的，不吃药的话到有日会好。他觉得呢是什么呢？他好是因为吃药的问题。在这个卦的解读时候，当时我在群里边解答的话，就是说有个知识点给大家没讲清楚我是运用错了。那么在这里边呢，他是不相信我说的有日不吃药的话就会好，这是一个点。另外一个点呢，他觉得他现在好了，对吧？他的病在4日，对吧？基本痊愈，卯日好转，4日基本痊愈，是因为他后来吃药的情况出现的。实际上呢，他的怀疑是正确的，怀疑是正确的，因为这个怀疑，对吧？怀疑忧患的卦，鬼爻望相，对吧？就代表怀疑是真的，对吧？鬼爻外相，怀疑是真的。鬼爻衰败呢，代表怀疑是假的。那么这个卦呢，是不是鬼爻望相？那么父母发动克伤了子孙爻，还是代表什么呢？鬼爻旺，子孙被克，就是鬼爻在卦中不出现，它也是旺相的，对吧？它也是旺相的，因为子孙衰败，同样的另一面就是鬼爻旺相了。所以说鬼爻旺相，他怀疑是存在的。他怀疑存在是什么样的？实际上呢，就是说他后来吃这个药是有利于疾病恢复的，但是呢，他就是不吃药，无非呢他的病，对吧，会晚好几天，不会说在4日就痊愈了。那么他到有日也是痊愈的，也是痊愈的。只不过呢，他通过这个人为的干预，怎么样呢？让这个病好的应期提前了而已。说这个卦呢就是个忧患卦，什么呢？怀疑我说的话是不正确的，说我说他后边吃的药没效的，实际上呢后边他吃的是消炎药，还是有效的，还是有效的。好了，那么这个呢是关于这个问药问药的这个卦例，我们通过2个卦呢去解读。一个呢是知识点呢是虚空，对吧？用神虚空，尽病用神虚空。另外一个呢是关于怀疑忧患类的这样一个占卜我们在看卦的时候该怎么去看，对吧？怀疑的事情，鬼爻旺了，你怀疑的是正确的；鬼爻衰败了，子孙旺了，你怀疑的是不成立的。记住这样一个关键点。好了，今天的讲解呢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